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支新鲜出炉的赠品，它是一个澳洲袋。那我手上这个颜色呢，是最近刚新出的颜色，它是一个金主灰，可以看到它的一个颜色是非常高级的。下面的皮的话，就是它包包的一个本身原本的供应商原厂皮。那皮质呢，依旧是牛皮，但是却有羊皮般的一个柔软的质感。然后五金的话，依旧是这种纱金的一个装饰，所以呢，整体的感觉是非常高级的。那像这种金属感的一个颜色来说的话，对于黄皮来说很友好。这个的话，如果说你看腻了黑白，然后粉色觉得太扎眼，像这种金属灰，我觉得是一个值得入手的一个颜色。因为毕竟这个系列它是属于经典大系列，所以呢，我觉得颜色上面选择尽量选择比较稳妥的颜色。那像黑白的话，纱金大家如果说是喧闹女孩的话，应该都拥有了。金属灰这个颜色